星光降落在你的眼底，我也顺势跌进你眼睛，温柔的夏季甜蜜去了冰，微风传递温柔的呼吸，星星为我记住你名字，但我想你能猜到。肖战和杨紫主演的《余生请多指教》真的会让老嫂子姨母笑，毕竟戏里肖战饰演的顾卫和杨紫饰演的林之孝真的是高甜不断撒糖管饱，让不少老嫂子直呼我还能再炫30集余生。虽然余生的故事已经完美撒花，但是余生夫妇的故事还在继续，因为戏外的肖战和杨紫真的太甜了。老话说得好，花絮远比证据甜，肖战和杨紫就完美诠释了这一点，毕竟两人就连对台词都充满恋爱的甜蜜感。肖战还会在姊妹拍戏情绪不好的时候细心的去安抚和照顾她，在拍摄雨戏的时候只要一拍完就马上拿着自带的钢琴套具为姊妹挡雨，期间两人的眼睛还相互对视上了，姊妹直接崩了一句顾憨憨出来，还说她很可爱，这是什么小情侣称呼，我是真的会狠狠的磕到。而有姊妹在的现场，战哥的眼睛从来没有远离过。在微博之夜上，许多顶流汇聚于此，星光璀璨，可是战哥也只有姊妹一人，两人频频小声私聊，有说有笑。在下台后，战哥更是紧贴姊妹，帮姊妹拿话筒，温柔的给姊妹扶手，就连旁边的迪丽热巴看了都觉得两人太甜了。这样的肖战和杨紫，你们爱了吗？